一会儿看演唱会肯定会渴，我去里面买点水。你自己在这坐着没问题吧？就一会儿啊，等着。你没伤着吧？你恢复了？啊？我这刚才那车突然间就要撞你，我一下就站起来了。恢复了就好，怎么突然就恢复了呢？这大概就是父爱的力量吧。可实在太不可思议了，就那一下，我你是因为救我？是的。我给你戴上吧。头顶上的伤口呢？什么？你不是头上刚做的大手术吗？伤口呢？可能是我身体好，恢复了吧？我这个，我这。原来你是装的，对不起。不是你装什么不好？你装这个？不是你，不是月月，你，我，哎。